十一号，十一号皮蓬。我感觉我俩挺有缘的，因为他在正选季就是在十一号，我现在也是十一号，但是他正选季灭我灯了，是为什么呀？上次灭你灯自己咋回事？自己不知道吗？用啥灭你灯啊？啊，因为啥？你跟我们说说，之前是怎么互动的？我说买衣服啊，我现在要买一件衣服，你感觉这衣服不适合我，你不让我买，我就买。如果你喜欢的话，可以买，没关系。但是如果你要是买完了不穿，这就不行。那我要非得不穿呢？那咱俩观点不同，咱俩就不太合适呗。他就给我撅了，他撅我面子，是吗？他之前说他是怎么他会哄人来着，是不是？啊，对。他咋说的？你问他吧。你咋说的？你当时说你会哄姑娘来着，你咋说的？我说我用我的嘴堵上你的嘴。能吗？我感觉他不像啊，做不出来呀。我看一把。这个方式挺好，但是我感觉他做不出来这种事儿。我觉得史黛玉也是话说的，这个方式挺好，但我觉得小伙儿做不出来事儿。我怎么觉得你在激他呢？我也觉得。下台来，在以后的生活中，我会这样的。你现在行不行，秀男？行，去去去，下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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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皮蓬尽管出场步伐有些沉重，但是你这个勇气我觉得特别霸道，男人没有不行。你多想了。他从站在那儿到这儿他就没说一句行，都是大家说行行，他说咋的了，我下来吧啊。而且他下来是谁让我下来的，我下来要干啥啊。他刚才走到那儿的时候，而且非常恶狠狠地看了一眼六号刘禅。刘禅，你看到他的眼神是什么意思？我看到了他的眼神，就是就想说你行你下来，我不行。特别有像想起那个故事，就是说不知道这个哎，这个勇敢的一个男子跳下了河，这个男子上了，谁跳下去的啊？就这种感觉啊。你是怎么勇敢的走到这儿来的，跟我说一下。你现在啊，谁忽悠你下来的？我很自然，我愿意下来呀。没对呀、哎，那就好。皮蓬，那你下来干嘛来了？下来干啥来了？跟女嘉宾互动啊。互动啥呀？啊，互动啥呀？音效老师，下来互动什么来了？比如说生气怎么哄他嘛？啊，对，生没生气？生气了。真生气了？啊、嗯。你想怎么办？我不知道啊。我带你去吃好吃的吧。吃啥呀？想吃啥呀？啥也不想吃。我给你做呀。不想吃。我给你做也不想吃。嗯。那你想干什么？那你想干什么？不堵嘴了，不堵嘴了。堵嘴，哎呀，堵嘴！你把我们皮蓬给难为坏了，你一看皮蓬，你就会知道，绝对是一个乖乖男，对吧？我就感觉他做不来那种事儿吗？